啊，现在是2017年元月30号周一的凌晨5点24分了，快5点半了。凌晨，小宋还没有去打牙祭，是，突然肚子还是有点饿，但是想要比较急吧，想迅速把那个刚刚有印象的一些几段把它完成，完成到的100多，从一回溯到100多个号码，是，我们去看，是我的珍藏的部分。基本上现在上传的是《无悔情缘》跟语音呐、啊，语音就是 Osprey 那语音，Osprey Fantastic。OK，好，那大概是九十左右吧，我看看，往前看，是往前看。好，90，这不是这些，不是99，哦，是啊，99应该是刚刚所录的，是不是？是语音系列，我们看完了。我们看《Drifting Away》是第100呀，第100是 Number 100。是啊，这篇文章是爱人近期，如果你会喜欢我，骗笑哎，是啊，feel 都不见了。是当时我写的时候是非常感性的，是一个名不副实的地方，是美术馆。讲拿着尺测量，好，这段过去是。让我看看这个101的，这是应该是李清照的词吧？翻译成中文。哦，不是哦。是那个莫言的四部曲，这是西藏的四部曲，西藏人的四部曲，《春阳破晓》四部曲，翻成英文，安把它翻成英文。这第一啊，春夏秋冬。A day they're calling, I see a spring, curls flowing, sutra chanting, Tibetan singing, sunbeams he above shining indeed.A day they're calling, those memo kept whispering, wheels turning, spinning, the universe blooms in right in front of me。好，这首我稍微做个注解。A day they're calling，基本上是一个比较诗意的一个句构安排，就是说有个沙漠在呼唤呢，是吧？那个正在呼唤我的沙漠，我目睹了春天的来临，人群呢？像流水一般川流不息，佛经正在进行梵唱，西藏人正在讴歌当中，日光那位天上的，在我们头顶闪闪发耀，闪闪发闪闪闪闪闪的发出光辉，那一座呼唤我的沙漠。这些记忆一直在我耳边围绕不去，轮子转动，并且不断了。在我面前的是这宇宙，这个宇宙，这个华语啊，正在盛开当中。好，这是第一段。OK，好，第一段，那我们看第二段。是掉到102。夏月伯母，诵经的真言在香雾围绕的这经殿里蔓延。从年少走到壮年，我从名言万里江山，重渡飞扬落成而来。所转经轮，观身不尽，挂无上慈悲咒甲，
马蹄大大坚韧奔驰在布达拉宫的方向，无上慈悲。Beyond Mercy，这是小松龙，是2016年2月8号的翻译。是 Was it moonlight in that summer evening? A person might be builds him. From the cradle to my grave, those rugged roads witness all struggles. No purity beyond this land. Over my hands, even armors fail to defeat.Told that palace, 布达拉宫啊 ，I draw my whole steps, galloping 是。好，我们看看春夏秋，这是春夏，然后秋天呢？我看秋天的部分是，好，秋天的部分。奇怪，不在这边呢，怎么回事？如果说春夏秋冬春。好，不要紧，我们先看看刚刚那一段了，是。OK， 这就是女人都是优点啊，跟相对于我们之前的男人都是缺点缺陷啊，这是相对的文章，来看看怎么回事。这是安的翻译啊，安的英文翻译。那中文呢是从明皇的脸书，可能从别的地方这泼过来的。Slim or pompous, beauty of talented.Pink lady or tenderness, point touching or sunny, erotic with coldness, demurring instead of narrow-minded, attitude like overseas, characteristic if egocentric, social if crafted, attracted when crazy, a young energetic, a sexy old lady, an exotic orchid, a wildflower self-respected, sometimes a facial precious, sometimes a super femininity.Good day, my lady. 是啊，2015年4，我再看看怎么回事。稍作解析一下 ，OK 啊，是啊 ，slim or pompous， 基本上我又翻译后面的两个字就 OK 了，这两行啊，是啊 ，slim 是苗条 ，pompous 是丰满啊。那妖的叫美女，雕的叫才女，那何必要翻译它妖或雕这两个字呢？是不是？就是 beauty talent 基本上有押韵的，是 talent 就是表示很有才华，才女嘛，是木的这见的。那前面两个就是中文的是修辞啊，那你要找一个中肯的翻译，就找真正的关键词。Pink lady 是红粉女郎嘛 ，tenderness 温柔啊，是不是 ？Point 它叫 sunny。是啊，这不基本上还是后面两个字才是关键的，凶跟直爽是一样的道理，就是傻跟阳光一样的道理。但是来了，我重点是讲后面的那个德云上的结论的、啊，是不是 ？Erotic coldness, demurring instead of narrow-minded， 是啊。那土呢，我把它翻成 narrow-minded， 是、啊、表示没有经过世面，是不是？阳到气质，怪的叫个性。那我比较有概念的，或者有比较得意的是怎么翻？比如说这个“匪”的叫概念的啊，是啊，“匪”的话，基本上我就想说 “crafted” 这个字 ，“crafted” 就是富于心机的“匪”啊，是匪匪匪，就下面有匪有这样的心机嘛，就是叫匪啊。那概念呢？那 social 是世俗化有。就是合群的意思嘛，这概念是吧？在那群众里面，就是长袖善舞，是不是 ？Attractive and crazy 就不用讲了 ，attractive 是一字就知道翻译。那来这一句呢？嫩的叫尽力，老叫风韵犹存，老的叫风韵犹存。风韵犹存是基本上中文的翻译，中文的修辞啊。那风韵犹存要怎么讲呢？什么叫做风韵犹存啊？就跟小姐，或者是。中年或者是青壮年妇人有风韵犹存的女子啊，那也就是说她年纪到一定程度，但是呢，又不是年轻时候的风采啊，是不是？所以翻成 a sexy old lady 是不是？来，牛的叫傲雪凌风，邪的叫追求自我。那傲雪凌风我怎么翻呢？什么叫傲雪凌风？就好像兰花。他经历的拍打跟风暴，他依然茁壮啊，那叫傲雪凌风嘛。基本上我就翻成 an exotic orchid，exotic 这个字啊，就是很奇特的，就是画外的，或者是怎么讲，
拥有自己独特风格的。OK，都这样翻了。那来了，后面，那你既然前面用了个兰花，后面还是要用花朵，a wildflower self-respected，是个野花嘞，是不是啊？那么闲的时候追求自我，追求自我就表示一定程度下就放纵嘛，也就叫自由，追求自由嘛。这是来了，a wildflower 就是具有野性不驯的花朵，是自我自矜自视的花朵，self-respected 是吧？好过去，这段也蛮长的了，是不是？106，看看哦，这算是这一段的最后的一节了，我看看，106，是啊，吾见然矣啊，a true beauty，美令人高，兰令人忧，菊令人野，莲令人淡，春海棠令人艳，牡丹令人豪，娇与竹令人韵，秋海棠令人媚。松令人倚，桐令人清，柳令人感。小时候没有完全把它翻出来呀、啊，翻出来太冗长了，而且看得很不耐烦。择其要者，而且当时候灵光一动，灵光一闪，找到适合的，表达的英文的字词，就写就了。Plants make me happy, orchids make me deeply think, chrysanthemum goes wild, lotus make no vanity.Begonia improves beauty, willow put loveliness, don't you get as fresh, pass relaxing。大家知道哦，上面的机会不能用同样的一个词汇啊。做动词的话，你看看上面，它都是令人呢，是不是？那来了，你翻成英文的话，你要避免很多同样的文字重叠在一起就不行了，那很乏味。所以基本上这一段每一个动词都不一样啊。那名词这个呢，不用跟他们。更让别不用这样琢磨了，一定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吧？但是来了，是有押韵的，你们看到最后面那个字是吧？但是来了，就像中国的绝句啊或律诗啊，它的一二四是一三部分二次修改嘛，忘记了，就是中国韵律律诗跟绝句不是有这样子吗？韵尾的话是最后一个字跟第二句啊，最后一句跟第二句最末尾，一三不论，对，想起来一三不论二次分明嘛，它基本上是沿用那个概念呢，就算英文韵文也有这样的讲法了，是啊，而且呢。那严格来讲的话，就用填的方式来填词。填词的话，有很多不同严格的规则。基本上，小宋认为啊，那些东西肯定是禁闭了、禁锢了自由的想象空间了，是吧、啊？好，过去。物质能感染者，在天莫如月，在月莫如其。所有美人者，以花为貌，以鸟为声。以月为神，以柳为姿，以柳为态，以月为骨。以诗词为心，吾见然矣。小宋好像讲太多话了哦，好吵哦，自己都觉得很吵了。现在开始不讲话了。接下来这两段是末日部分，稍微看看也可以呀、啊。
是啊，这是当时做的目录，就是 YouTube 被没入之后啊，新出现的目录。哎，是吗？是啊，没错，是目录。就是我的旧的 YouTube 600多部被没入之后，被 YouTube 没入之后，就是没收之后啊，所做的东西是目录部分。导致是说那个 YouTube 影片被没收了。好，再看第二片。106，看看。哦，我都看过了。是李清照《清平乐》，我们好像。还没有录，我觉得新版还没录。慧君，我们并未误解，还没录新版的。确认看过了，好，过去是40到14。哦，地球人看过了，诶，不是，这应该不是指地球人，而是目录的部分。女子，你眼神不必一定是我才。这好像也录过了。这就是局部，大部分没有全文剖出来，因为这是目录的部分。好，过去了。把这个还要看吗？我就把它看完好了。OK 啊，Someone someday not me。OK，我们来看看邓丽君这个有安所中，哎，不是，哦，这是目录的部分，对不起。
那个波浪形的那两道是指中间，就是省略的部分，因为它没有坡度全，就是只是目录的部分了。坡越长表示说，要加深印象，说到里面到底讲些什么？因为这目录，目录不可能只有从标题来判断里面的内容啊。It's Anne, never again. The source will make his own fate. 好，最后一篇是最后一篇，来看最后一篇，就这一最后一篇。看过我们就赶快略过去。看过略过去吧，看过略过去哦，是这个，这不是这略过去了，是这略过去吧，是，这略过去吧，哦，这个东西是，哦，这略过去吧。请您静静的听，是。这就过去吧。好，过去。来，我们看看107，待会儿来看看107，OK 吗？还是就107，现在看看 OK。来，现在看107，就到了末尾了。这速度非常慢了，它可能越追溯的越久之前的它。那个连线速度，那个流量就越有限了，是吧？可以的话，我们就到这边暂告一段落。这是多少？107，好，可以。现在是5:46，清晨。